这回信了吧？这回之前是不是说我说岛上官兵渔民都说是吧？咱干100件事，有99件事都占便宜，有1件事呢吃点亏得大事让出来。我之前去完永兴岛说完这条视频呢，好多人都在后台里边说呀，你说的不对。然后你知道我们的前景有多难吗？然后我们守岛官兵有多艰苦吗？哎呀，我都去了，你都不信，这回信了吧？你昨天看了中央电视台的那个表述了吗？我儿子说怎么就没提开瓢这事儿呢？合法管控，严正对菲律宾交涉，让他正视我们的权益，感觉吧不是那么回事儿，是吧？跟咱们看的不一样。但是公共口径就只能那么说。你细回想一下啊，关于南海的新闻里边有太多情况下说我们依法管控，我们使用了合理的措施。你现在想想，就凡是用这套词儿的时候，好像是都占着便宜呢。这回就是他傻缺，因为咱们王毅外长不是要上他们开会吗？头开会之前，他先鼓捣这么一圈，得拍出点自个儿感觉自个儿可怜的嘛，就把这条视频放下来。就现在就谁执法还不带点设备？我们海警船上边有多少个机在这拍着，还是高清的，弄得我们小警上边的海警兄弟们手都受伤了。你上网查查那照片呀，是吧？都青一块了，那比脑瓜顶上边开个三角口子那严重多了，那比这疼多了。我们都没先发，他先发的，这回行了，是吧？拉回舰上边，船也瘪了，站船上愣神，然后看着这船都瘪了，挨开瓢的你得回去治啊，是吧？那个舱室里边有空调，不能24小时开，所有补给都得咱们监管，先询问你往那马德雷山上边送什么东西，建筑类用材肯定不行，油不能太多，那内舱里边那么热，那大三角口子再感染喽，是吧？他们得着急回国治病去，你着急回国治病没问题，给你转到你们的海警船上边也没问题，你得先问我们，让你上去，让你接他走，所有流程都得我们在旁边看着，嘚瑟呀，是吧？你这干完这事儿了，鬼子延声了吗？美国延声了吗？鬼子这两天还着急那个咱们中俄联演部队在冲之鸟礁那实弹射击呢，是吧？向咱抗议吗？不是，反正外交部回了，那就不是你的，我们在那射击怎么了？你别老认为说那是你专属经济区，谁承认了？你花俩钱，你把那若隐若现的小鸟礁拿钢筋水泥都封上了，你就觉得那家伙有那么个玩意儿，你就能吃上百万平方公里的专属经济区？做梦去吧！那联合国五常是白叫的吗？你通过谁了？原来好说好话，我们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离我们也远，离别的国家也远，你资源匮乏，你现在捅我就不同意，是吧？我就上那儿实弹射击去，你甭管俄罗斯的武器装备是什么水平，人家可跟咱一块儿出海咣干上了，他们那些联盟那不就是泡沫吗？菲律宾挨打了，日本船来了，美国船来了吗？反正我是觉得仁爱礁这事儿，还有冲之鸟礁这事儿，就是有特指，也应该收紧一下了。倒看看你们的联盟有多么坚固，是不是像他们嘴上说的有那么牢不可破？国力军事实力相差悬殊成这样，我倒看看你能想出什么招来。牛逼你就开枪，行了，就这么着吧，回头见，同志们。